蔡徐坤因为恶搞视频向 B 站发了律师函，为什么网友们会恶搞蔡徐坤呢？他偏女性化的举止打扮，再加上蔡徐坤的粉丝经常做过激行为，导致蔡徐坤的路人缘一直不好。潘长江在节目中没认出蔡徐坤，蔡徐坤的粉丝对潘长江进行人身攻击。当蔡徐坤当选 NBA 形象大使时，网友纷纷感觉到了奇耻大辱。本来就觉得蔡徐坤路线偏女性化，他代言 NBA 网友自然不满，于是蔡徐坤打篮球的视频病毒式出现在 B 站上。蔡徐坤打篮球几乎每天都占据热搜榜，当然这些视频全是建立在原视频下的剪辑，后来恶搞成分加重，终于蔡徐坤把 B 站告了。按说收到律师函是无比紧张的，然而 B 站并没有，而是极其的刚的，条理清晰的回应了。以下是 B 站的回应要点。 B 站是因网友转发才知道这事儿的，要不是网友议论才懒得回。其次， B 站尊重隐私权、肖像权，但你公开发布的视频已经不存在如上权利了，此事会交给专业人士处理。制作视频的 UP 主也无比刚，律师函发出后，恶搞视频不仅没减少，反而呈急剧增长趋势。据不完全统计，当天新增的相关视频就达476条。 B 站是有监督不力的责任，但公众人物受非议是无法避免的，如果想减少非议，最好的方法就是增加自身的实力，这样才不至于成为群嘲的对象。小伙伴们，你们怎么看呢？欢迎大家留言讨论哦。